到周柏豪的演唱会。我體貼入微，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。哎，今天是最后一集吗？为什么好想抛弃怀念做人最易，这个你也会，你都识啊？只会想起智慧，智慧加点气势，气势即使世界断绝，亦是极难事，加点放肆，放肆创意，创意快去直播一次。谢谢柏豪，谢谢柏豪，谢谢柏豪，谢谢大家。